哎，哥，你看你从小就带着我玩，这有啥挣钱的活你也多带着我呗。干啥都行啊？干啥都行。杀人干不干？东平公安局开发区分局有没有一个警官叫杨静？杨静？嗯。哦，知道。你脸咋红了？我脸红了。太晒了，今天太晒了。你哥啊，生前跟这人联系过几次？他知道我跟杨。啊？啊？哦，不是，我哥找他干啥去呀？我哪知道啊？所以我想问问他，当面能安排吗？这事儿你放心啊，只要我在，你问他啥他说啥。你先出去。啊？请你先出去。为啥让我先出去啊？你在这儿，我什么都不会说的。洪亮，是吧？是。从海州过来的。是。指导组的。是。解散了。你们怎么知道我跟乔振兴通过电话？还是挺久以前的事儿了，给我上手段了。那就是对乔振兴上手段了。我呢，确实是说通过我们单位的领导，拿到了乔振兴生前，很久一段时间的这个通话记录，合规合法。你们指导组都解散了，还查这干啥呀？不是指导组的事儿。那你个人查这干啥呀？我就好奇，我这人比较八卦，行吧？出去！我这人不负责八卦。我是乔振兴的好朋友。
他走得不明不白，我确实心有不甘。我想知道，有什么事儿是他没完成的，看看我能不能帮他完成。我想知道有什么心愿是他没了却的，我想帮他了却。这扇门，乔主任也进来过。我们不仅通过话，还见过面，就在这儿。我爸、我妈身体一直不大好，前几年走了。太不幸了。我爸走得早，他是被人用枪打死的。我方便问一下，从事什么职业的？会计。因为啥呀？当年有人来财务室抢钱吧？结果呢？人抓着了没？没几天就抓着，处判死刑，立即执行。我爸走的时候，我还小，那年我12岁。那得是10多年前，哪一年啊？那是13年前。小杨，我方便问一下，说你爸那个时候生前是在哪个单位财务室？万川矿业，就是万海的那个矿。明白了，你爸是13年前万川矿业131枪击案被跳弹击伤，最后不幸逝世的那个杨会计。对。所以老乔到你家是来看你爸来了。还是他来问这个案，这个案子是铁案呐。乔振兴主任在这儿，他还跟你说啥了？那天，他就上了一炷香。对不起，当年的案子办错了，杀害你的凶手，我们搞错了。乔主任，乔主任，你把话说全了。办错了，办错了。后来他专门给我打了个电话，让我不要把这件事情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秦风。他说他还会来找我的，后来就死了。为什么？上次不是说了吗？我要复盘。复盘？嗯。那为什么要查王玉呢？如果调取他4年的通话记录，这可是要被记录在案的呀。你走程序，我批。李健，什么理由呢？
案子都判了呀。我要抗诉。我掌握了一部分证据。好，我马上去办。这边。刘主任，辛苦啊！哎，刘真，我介绍一下啊，这位是万川矿业的万红万总，这位是天龙集团的陈胜龙陈总。陈总，万总终于见面了，久仰。领导们时间宝贵，陈总。 咱一部这边，我给您介绍一下矿区。您看啊，首先映入眼帘的这片区域呢，俗称叫堆场。这矿啊，采上来处理完就搁这儿，然后呢，车来从这儿运走。我跟你说，前几年呢，这地方24小时轮流转，灯火通明的。哎，这一看就很久没开工了哈。哎，这可不咋的嘛。这不刘主任把您带来了吗？咱就希望能。 把这个现状改变，希望咱们能合作成功啊！陈总，咱一部里边，我给您介绍矿区内部环境。陈总，您留神脚下啊！哎呀，咱这矿可惜就可惜在这几年不让开工，停工啊！这要是正常运转起来，那刘主任知道，咱这矿当年的产量嗷嗷的在东平，是真的。你这个设备都停了3年了吧，还能用吗？咋不能用呢？ 我跟你说啊，咱这套设备当年呢都是花了大价钱买的，来稍微调试，正常使用没问题。来，给我，你这个，来，您这边请。您稍等啊。宣布一下啊，131枪击案，我们决定成立专案审查组，由谢鸿飞同志担任组长。你们仨是组员。注意啊，这是一起备受瞩目的枪击杀人案，交到你们手上，第一信任，第二是考验。 这也是你们作为检察官相对独立经办的第1起专案，希望你们不要辜负组织对你们的信任。这是你要的签字，谢谢，给咱们看。 我爸，他是被人用枪打死的。行了，谢谢四姐。你点一下。来，这里还需要您牵个手。老杨，晚上喝点啊，我请。哟，我今天可不行啊！今天这矿工下矿下的晚，这会儿还在洗澡呢，我等着马上发工资呢。那等会儿你不就完了吗？
安机关的调查，犯罪嫌疑人孙一虎和王大勇都是无业游民。13年前的1月31日晚，孙一虎伙同王大勇到万川矿业财务室进行抢劫，当场造成2人死亡，1人重伤，后因抢救无效死亡。本院认为，上述犯罪事实清楚，证据确凿，被告人供认不讳，其罪行严重危害社会治安，破坏社会秩序，判处孙一虎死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孙一虎，你还有什么遗言吗？签字。已对犯罪嫌疑人验明正身，带走。对不起，当年的案子办错了。孙一虎可能不是主犯。姓龚，他咋不姓母啊？自己的爹妈都不认，你去问他是不是姓孙？我相信啊，只要你们双方能够达成合作，这个企业一定可以走出困境，扭亏为盈。万总，您表个态吧。哦，好。那既然领导让我表态，我呢就简单的表达一下我对咱们这次合作的一些想法。我是这么考虑的，咱天龙集团呢可以以注资的形式进入，我们呢适当的释放一些股权。至于这个释放比例和你们注资的金额啊，咱们可以坐下来慢慢再谈。但是有个前提，就是我们必须得绝对控股。陈总，这就是我对咱们合作的一个基本的想法。您看。陈总，您有什么想法？刘晨，我这边呢，我只有全盘收购，我才能全情投入啊。那万总，您看看您这边，陈总的意思是要全资收购，这个恐怕困难。它不是钱的问题，不是价格的问题。你也知道，咱这矿是个家族企业。里面的人听好了，我姓万，叫万朝，这个矿是我的，老子不卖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诸位。你给老子滚出来！放火！刚才是不是跟你说了，这个矿不卖？里面的人也给我滚出来！看来今天这事儿谈不成，走吧。给老子滚下来！快按住他！你干什么玩意儿啊你？我是不是跟你说过？你他妈干啥玩意儿呢？关红，我是不是跟你说了，这个矿老子他妈的不卖！你们他妈谁呀？我告诉你们，我姓万，叫万朝，这个矿老子不卖！你他妈笑什么笑？你谁呀？我告诉你，这个矿老子不卖！你吵吵了！不卖！到屋里去！我不卖！刘主任，刘主任，不好意思啊，刘主任，刘主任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刘主任，咱们约个时间重新再谈吧。您哪天有时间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刘主任，主任。老师，咋又是你？你本不姓龚，姓孙是吧？你让我找那王丽是你妈，你爸孙一虎，对吗？你爸孙一虎，你全家孙一虎，怎么那么恨孙一虎呢？
要是告诉你说，孙玉虎有可能不是杀人犯，你也愿意承认自己姓孙吗？那给你打款那个乔振兴啊，是个检察官，我跟他一样，我也是。他死了。他死之前一直在查131枪击案，他觉得你爸可能不是杀人犯，所以我问的事儿呢，跟他有关。你愿意帮我这忙吗？下次你再过来改一下。谢谢老板。啊，好，再见啊。你干嘛来了？你是把他给带来啥意思啊？你来干嘛？赶紧走走走！王丽，我今天来就问你一个问题：孙玉虎是不是杀人犯？你啥意思啊？你是不是也是个检察官啊？你还让不让我过日子啊？我最后一次问你，他到底是不是杀人犯？妈，对不起你，是妈的错。当年厂里效益不好，孙玉虎早早就从厂里离开了，现在不好干嘛？就做一些散活勉强糊口。胡哥，大友哥，你咋来了呀？跟我哥我吃饭去。走走走。哎，我东西咋办？别管了。孙玉虎有个发小叫王大友，经常来找他，两人在一起，整天游手好闲。最后一遍，最后一遍，赶紧的，赶紧的。哥，从小你就带着我玩呢，这以后有啥挣钱的活你就都带带我呗。干啥都行，干啥都行。杀人干不干？咋了，哥？虎哥，这么快？大虎啊，你想咋的呀？行，媳妇儿，我出去一趟。哎，你大晚上往哪跑啊？那一回，孙玉虎走了好几天才回来。心里有我跟儿子，我给你打那么多次电话，为什么不接啊？你知不知道他很着急啊？跟安琪，这里20万，我杀人了，记住，谁问你都说不知道，千万别提这些钱的事。我活不了多久，我要不替王大友顶罪，他们不会放过我们全家。反正也是一死，拿我这条烂命替王大友顶罪换这20万，也算是没白死。你呀，拿着这些钱带好咱儿子。我想找个别人家了，其实我也没意见。那你千万挑个对咱儿子好，你跟儿子要好好活着。我只能帮你娘俩斗争。你爸的命啊，就这样。他胆儿小，杀鸡都不敢，开枪杀人的肯定是王大勇。你爸就是被他们逼着顶的罪。
你爸死了以后，我就拿着那笔钱去南方做生意。我没有想到会被骗了个清光。我没有脸再见你。我不是为了我自己，我就是想再多挣点，让咱娘俩过得好点。我这2年开了这小店，稍微缓了点儿。我去找你吧，你也不认我，这心里头也不好受。小芝，就算你一辈子都不理我，也没关系。今天你留下来吃顿饭吧。当年有2个警察也来医院问我爸，我爸好像和他们说了啥。巧的是，我穿了这身衣服见过他。我还见过他，谁呀？年纪大点儿的，姓马，现在是第2监狱的监狱长。马重阳啊？对。另一个呢？刚才被轰出去的那个。是 U 盘的调查有进展了？对不起，马老师，还没有。是举报信有进展了？对不起，马老师，也还没有。接着查。马老师，对不起，你先别激动，我确实不想跟你说 U 盘和举报信的事，但是我说的还是关于老乔的事儿。你说。我想跟你打听一个旧案。13年前，万川矿业财务室131枪击案，你有印象吗？你查到什么了？当时死刑立即执行的那个人叫孙一虎。我找到他的家属，今天见的。他老婆王丽说，他们怎么都觉得应该不是孙一虎开的枪。马老师，老乔找过我。啊，既然你已经查到这个地步了，你应该知道，出现场的不止我一个人，还有一个秦风。对，他比我更清楚。
师，您说这个比你清楚是清楚在……我想说的是，13年前因为这个案子，我离开了公安，和秦风也再没见过面。你去问他吧。秦风，秦风，你啥意思啊？这字我签不了。你怎么签不了啊？你说了，我就是签不了。不是你说的，这是人命关天的大事，不能草草结案吧？这材料交上去，上面可以重新审啊。把字签了，把字签了。我已经被调离了。你要是想签，你就上这边自己反映，别喊上我。我要一个人能反映，我就不会在这求你了。是咱俩一起出的现场，你必须把字签了。秦风，你个怂货，你临阵脱逃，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吗？你怎么去面对受害者家属？你宣誓的誓词你都忘了吗？你配穿这身警服吗？你配当警察吗？咱俩聊天，不至于找这么浪漫的地方啊！我想跟你八卦一个浪漫的事儿。啥事儿啊？你跟你那个小女朋友咋样？哥，这话你可不能瞎说啊！啥女朋友啊？没到那一步呢。你都38了，你到88再跟人到那步吗？我倒想28呢，时间还允许吗？每次跟他想说点啥，我感觉心里好像跟我隔着似的。小杨静父母，你见了没有呢？没呢呗。每次我想把这个话头子往那儿引一下子，人家根本就不接这茬儿。我有啥辙呀？那杨正你认识吗？谁？杨正，木易杨，正直的正，杨正，见过。名儿我听着挺熟的。应该没见过。再想想，杨正，见过还是没见过？我见过吗？没见过吗？13年前，万川矿业财务室，杨正，见过还是没见过？前面这开车，看清了吗？坚持住，打110了。杨正，杨正。是他爸，他是谁爸？他爸是谁？啥意思吧？没摄像头啊，隔音效果特别好。咱哥俩说点正经事儿。杨正死的那个案子叫啥？131。对呀，对吧？对。那个案子当时抓了俩，一高一矮，对吧？对呀。矮的那个叫孙勇，因为他开的枪，所以他最后是死刑立即执行。没毛病，哥。啊，不是这案子不是你跟我哥还有李文俊，你们仨办的吗？ 13年，
过去了。有人没过去，就是13年之后，你哥又查了这个131案。我不知道，我哥查这案子干啥呀？你不知道？我当然不知道。你哥当时呢查了仨人：杨静、孙一虎那个矮个的开枪，他的家属，有他儿子，有他老婆叫王丽。那你说你哥为啥要查他们仨？就说这案子到底有啥不对劲儿的地方？哥，这事儿我肯定不知道，这事儿你得问孙飞，他当时是这个刑侦大队大队长，现在是这个分局的副局长。孙飞啊，孙飞。但你哥特别奇怪，你哥把孙飞给让过去了，好像他自己查的。那所以呢，我就沿着你哥的这条路，我查了一遍。我查了孙一虎的儿子，我查了孙一虎的老婆王丽，我也查了杨静。就是你猜他们仨给了我一个啥反馈？啥反馈呀？他们仨都觉得呀，就这个案子可能判错了。那个矮个的孙一虎好像不是开枪的杀人犯，好像开枪是那个高个叫王大勇。你觉得呢？我哪知道这事儿啊？好。你当时是第一波到现场的民警，是吧？是啊，是我们当时那个派出所的副所长马中阳带我去的。啊。在哪儿呢？在上面，上面是吧？在这里面。警察来了，警察来了。打120。那你干什么？打120！ 120吧，这是万川矿业，有3个人中枪。你还行吗？把毛巾给我。5个。我当时刚进派出所不久，我就看一地的血，然后唯一活着的就是这个杨正。所以你看着杨正，就当时。对呀。你看着杨正几次？2次啊。哪2次？就一次在案发现场。案发现场啊。第2次？第2次去 ICU 了吗？想做个笔录。笔录他说啥呢？在 ICU 他能说啥呀？这说不出话来。所以你见杨正几次？2次啊。2次。哥，我确定我就看你2次啊。这样，我今天到这儿来就是来问你点实话。说你哥死之前一直在查这个131案，所以你有啥关于131案的疑点，你可以跟我说。不是哥，你到底啥意思？我没啥意思，这儿很安全。不是，你是觉得我不信任你？我就有什么漏的，你可以现在。我没有漏的，我就看你2次。我身上没有录音设备。我知道，我信你咋就不能跟我说点实话？站长，别绕了，行吗？你到底想跟我说？你想？有人听说你后来又去了医院看杨正，有没有这事儿？我是找了。他死了呀，哥！啊，他死了不能算呀！我就漏了这1次，而且
你啰嗦多了！王八蛋！13年前你说，现在还说，你想说到哪天？马锁，别叫我马锁，你不配！说，还漏什么？我没漏啥呀。我替你捋。初到现场，我们问杨正，一共几个人？他怎么说的？说。什么人开的枪？看清了吗？戴着面罩。几个人？2个。体貌特征？一个高的，一个矮的。一个高的，一个矮的。谁开的枪？高的开的枪。高的开的枪。矮的呢？矮的在放风。你看这里啊，看仔细了。什么？啊，对，这个地方一定要确认。老头，你找我。确认无误之后，然后你跟我说一下。哎。嘿，你看人分局这效率啊，就是高。你别高兴得太早。他们现在认定的凶手叫孙一虎，公车望风的从犯叫王大勇。有啥问题吧？孙一虎眼睛1.7米，王大勇倒是个细高条，1.8米。啊？杨正不是当时跟咱说那枪手是那高个的，完那从犯是那矮个的吗？这不反了吗？许志，你得跟领导反映一下，他们分局这案子可能查错了。这是人家分局刑侦支队的事儿，你跟这瞎掺和什么？我没想掺和呀，但也不能查错了呀。我们问了那杨正2次，他都说是那高个的，我们不能记错吧？再说了，马锁也在，他也能作证啊。喂，孙哥呀！哎，许志，是这样啊，我们接到一些群众的反映啊，关于131案的，就是咱们这个枪手啊，好像体貌特征上面有点出入。您说的这个出入，许志，您看您能不能具体的说一说？这样的话，我去核实一下。这个被害人指出来，这个枪手啊，好像是个大个子，咱们这个嫌疑犯孙一虎应该是个小个子吧？您说的这个提供信息的被害人，是不是杨正啊？许志，是这样的，之前我们向他询问的时候，他可不是这么讲的。至于他为什么改口，我得去核实一下，然后再向您做汇报。哎，好，辛苦啊！等等吧。说警情通报有误的是你，拉我去医院再次问杨正的是你，说去向许之汇报的还是你。那我写报告让你签字，你为什么不签？你为什么不签？说！
不